对于像我们徐工这样的一个制造业呢，眼下质改数转、智能制造和数字化转型是我们的一个重要的战略方向。像我们现在生产过程当中有各种品牌的工业机器人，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我们选择了德国赛尼特的机器人三维仿真和编程平台，100余台机器人工作站配合我们 IoT 的网络，编程的效率相比原来呢提升了至少是1倍以上，对于我们新产品的开发效果、开发周期的缩短都有很大的帮助。像在我们公司呢，焊接机器人这种工业机器人呢有5到6种，系统不一样，编程语言不一样，操作的方式和技巧都是各不一样的。在采用了这个平台之后，我们都是一套编程方式，通过仿真可以呢适配性、适应性的输出各自的程序，整个过程的难度呢大幅下降，对于机器人操作工的技能门槛要求也是大幅的降低。因为工程机械的产品比较复杂，是属于非常典型的品种多、批量又小，而且呢产品尺寸差别也特别大。那尤其是我们的机器人工作站，相比于传统的工业机器人，它的6轴、7轴，而我们呢少的都有13轴、14轴，多的呢就有20几轴的自由度。赛尼特还是很好的满足了我们的需求的。我们在使用过程当中，开发周期的缩短很大的帮助，编程效率是大幅的提升。我认为呢，在未来智能制造这个大的趋势下，像这样的一个工业软件，它的应用前景是非常广阔的，也是未来可期的。